痛风发作，本质是因为胆的酸盐沉淀成为晶体，聚集在关节部位，引起关节病变的一种疾病。根本原因有两个方面，一个是嘌呤的代谢异常，一个是尿酸的排泄量减少。因此痛风患者的饮食规则一定要远离那些嘌呤含量高的食物。具体有哪些呢？痛风的饮食禁忌一定要牢记。一、远离烟酒，痛风患者一定要禁止烟酒，尤其是啤酒，会导致尿酸在体内急剧升高，加重痛风的危险。二、远离油炸食物，对于急性期痛风患者一定要注意少吃油炸类食物，此外胆固醇以及脂肪含量比较高的食物也要少吃才好。三、高脂肪类食物，痛风患者需要少吃含脂肪含量高的食物，比如奶油、黄油以及油水多的食物。此外猪牛羊肉以及动物的内脏都要少吃，糕点也要少吃，这些都会加重病情。四、刺激性食物，痛风患者在饮食上要多吃一些容易消化的食物，要养成少食多餐的饮食习惯，同时还需要忌口辛辣以及刺激性的食物，比如辣椒、洋葱，这些都要少吃，可以多吃富含纤维素的食物。而且不仅仅在急性发作期要注意，在静止期以及疾病的恢复期也要注意起来。痛风初期症状一定要清楚。一、少尿无尿，痛风的早期症状其实并不是很明显，当发展为急性痛风性肾病之后，可能会出现少尿无尿的症状，如果不注意病情越来越严重，还可能导致胆汁血症。慢性患者会存在多种尿液异常的症状，比如轻度蛋白尿，自检会发现尿液泡沫比较大，镜检会发现大量尿酸沉积在肾髓质。二、肾区疼痛，这类患者经常出现的临床症状有单侧或者双侧肾区疼痛，这种疼痛多数是绞痛，直接观察会发现有血尿，而且还会伴随着尿频、尿急、尿痛的症状，正常排尿也会受到一定影响，甚至在排尿过程当中还会出现尿流中断以及尿闭。有相关数据显示，有 15% 到 30% 的原发性痛风会出现尿酸盐结石症状，而对于继发性痛风来说这个比例更高。三、肾外症状，这是疾病侵袭到关节之后的现象，尤其是在精神紧张、酗酒以及感染之后更加明显，并正常发部位为拇指及足手指关节，其次在手部、胳膊腕以及膝关节也会出现相应症状，会发现在这些关节出现红肿疼痛，反复发作之后还会出现关节畸形僵硬，严重影响正常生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